春节是中国传统意义上的新年，由上古时代岁首祈年祭祀演变而来，经过千万年传承与发展，许多固定的习俗沿传至今，如扫尘、守岁、拜年、舞龙等传统习俗。小孩小孩你别馋，过了腊八就是年，喝下一碗腊八粥就代表着你踏入了新年的门槛。从腊月23的小年开始，家里的老人们就开始忙着除旧布新，为迎接新年做准备了。扫尘、祭灶、做豆腐、接玉皇、照田蚕、赶乱岁、割年肉、洗福禄、贴花花，这一切准备就绪后，就到了除夕。除夕是一年的最后一天，俗称年三十儿。中国人自古以来就讲究不忘本，在这一天，人们不论离家多远，都会连滚带爬地赶回家中和家人们团聚。来来来，今年尝尝我的手艺，欢聚一堂，鸿运当头，五福临门，年年有余，大吉大利，可以吧？哦，不错哦。酒足饭饱后，就要开始真正意义上的守岁了。守岁是近代就出现的习俗，主要表现为除夕夜灯火通宵不灭，如今也有一群人还在坚守着这一习俗。奶奶奶奶，我带领弟弟妹妹们来给您跟爷爷拜年了。好好好，都有都有。压岁钱是西汉时期民间小孩佩戴的一种古钱币，用来压邪攘灾和喜庆祈福，后来演变为了我们手中的压岁钱。初一带你满街走，初二跟我娘家留，初三不食大米饭，初四不惹小山羊，初五恭迎财神爷，初六各自送穷鬼，初七一起过生日。为啥要过生日？因为相传这一天，女娲在造出了猪狗牛马猴等动物后，终于造出了人，所以这一天也是人类共同的生日。最后祝大家新春到，财神到，家家户户齐欢笑。